自学家电维修的第21集啊，它这个发热丝我给它短接了一下，然后我试机了，试机之后它老是跳这个温控，老是跳这个温度开关，跳这个温度开关呢，就说明这个发热丝的温度太高了，但是不知道是我短接那个地方温度高呢，还是什么意思？然后呢，我就想着要不把这整个发热丝全部换掉，然后再测试一下是发热丝有问题还是主板有问题。然后呢，我就按照这个尺寸量的呢，用这个卷尺量的，可能量的也不是很标准，就从网上买了一个，买了之后呢，我就发现实际呢这个呢比这个稍微大了一点点，就大了估计1-2个毫吧，这个比这个大了1-2个毫，这个又比大了1-2个毫，然后就导致这个东西它放不到这个机子里面，这个东西就没用了。然后原来的这个呢，我又按照它原来这个尺寸去买，结果呢就发现买不到，根本就买不到这个配件。现在呢，你说怎么搞？就是说你发热丝吧给它接上了，但是呢它老是跳这个温度开关，也不知道是发热丝有问题还是主板有问题。然后这个呢新买的配件呢也装不上去，然后网上呢也没有这个配件，现在就是两难了。所以说我感觉就没办法搞了，配件没有，是吧？然后呢现在又不知道是主板有问题还是我短接那个地方有问题，所以说要不行我就跟客户说修不好了，不行就给他装回去，是吧？原路返回算了。他如果不要了，是吧？我就放在我店里面，没事的时候我再研究，看看这个发热丝有没有办法，就是说自己制作还是怎么样去给他弄一下。因为主要是不知道是我的发热丝短接的有问题，还是说这个主板有问题。但是主板有问题也不太现实，因为它总共就4颗线，有2颗线是接了一个温度开关，有2根线是接了这个发热丝的，主板控制不了这个发热丝的，所以说就感觉到很奇怪。现在呢就是说配件也没有，啥也没办法，你说修都没办法修，也不知道是哪里有问题，所以说就只能这样了。